快瞧快瞧，这个凤就是在这后栽了1个多月了，1个多月之前它就敬佩的了，顾心放着它，给它看看它1个月能发展成什么款式啊？看着都是讲究的旺，所以我现在就带你们看看里面会如何。走，来，我们现在就轻轻的把上面的东西清干净了，别挡下面里面的盘子。看看这个拿得动哦，全部坐站起来，拿不起来的。这个要用刀，不然拿不起来的。拿刀都撬不动，它米就多了这个。看着。多，还有。哦，板着米还是板着，有米。可以。来搞米，还可以，盘子也厚，先把它的米拿掉。哎呀，还是可以。再拿。上面这个花粉冒给它粘一下，花粉性去掉。板着，看到没啊？这个就是米啦，纯米啦，把花粉去掉就可以啊。可以，缝还是可以。讲究。板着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丸子啊。这个丸子还是有点慢的。板着，来洗起来。好，这板就可以搞它的下边下降了。看到没有？好，上。看看，尽力给差不多了。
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哦，可以，搬着，走，收场走回家。